当仁波齐转山住宿展示，第一天转山15公里困到崩溃，靠毅力到指热寺找到50块钱一个人的超级豪华住宿，只有晚上9到12点才有电，床单万年不洗千年不换，还带你看冈仁波齐山背后最好的观景点指热寺。蓄积力量准备第二天的转山，来看看我们的住宿条件和指热寺吧。我们前面呢，这里就是指热寺了，然后这个紫色寺的话就是看冈仁波齐背后最好的一个地方。我们去看一下寺庙里面有没有住的。从早上的9:30到下午的3点，现在的话我们就到了紫色寺，但是因为确实我们昨天都没有睡好，所以紫色寺下面的话这里有这种宿舍床位，50块钱一个床位，我们先去睡一觉，睡2个小时再来看紫色寺，确实来不及了。我们今天晚上就住这个旅店，走吧，进去看一下他的床位咋样。Hello， 大家好，我们是一点旅行。那现在呢，我们在冈仁波齐下面的一个旅店，这里呢我们今天住的是豪华单间，超级智能的电灯，但是这个电灯只有晚上的9点到12点才有电。好，然后再有这个被子，千年不洗万年不换的，还有我坐的这个床，看到没有，中间是垮下去的。话说冈仁波齐的住宿条件呀，就是这样子，所以大家如果要来转山一定要做好心理准备，提前订酒店。还有这里的味道真的很大很大，所以要女生朋友的话，如果对于气味比较敏感的，一定要做好准备了。这个是紫热寺的宾馆，50块钱的一个床位，看一下这是床铺，这个是正在睡觉的人。我们现在呢去紫热寺转一转，然后顺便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的今天晚上住的酒店。看这里还有通铺，哎呦，看吧，这通铺，这个床的话就30块钱一个，但是白天很热，晚上又很冷。现在离开我们的豪华酒店，然后去指热寺，看那里的话就是冈仁波齐。现在我们就是在背后，冈仁波齐的背后。现在的话，我们就踏过这个缺口上指热寺。哎呀，看我今天穿的好格实。因为我的脚被磨了，所以我就一圈一圈把它缠得比较仔细一点，袜子都穿在外面，但是确实很痛，所以就只能这样子了。在这个指热寺的对面的话，这里的话正对面就有3座山，这3座山呢代表就是密宗四部的三姑主，也就是文殊观音和这个金刚手，大家看像不像。然后中间就是冈仁波齐峰。在指热寺这里的话，其实切记就是动作不要太大了，不要奔跑，不要大的这种动作，因为这里海拔很高，这里海拔是5210米，所以你稍不注意就很容易高反。然后再有呢，在这个我们都知道转冈仁波齐不是所有人都能转下来的，有的人在这个路途当中还是会出现各种各样的反应和坚持不下来等等。如果说是在紫热寺这里然后请求救援的话，是800块钱他那个车就到紫热寺把你拉回去。如果说你到了那个垭口，也就是我们明天要去的地方，那个垭口的话救援价格是1000。好，如果说是你刚刚进去然后才第一个第二个那个补给点的时候，然后就不想转了，那个时候的话只要300块钱救援，所以大家知道了吗？那不管怎么样的话，我一定会坚持下来的，因为大家给我鼓励，加油。还有呢，就是为什么指热寺蛮出名的，这个是在普兰县的话，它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宗教场所之一。再有在冈仁波齐里面的话，这是一个
唯一可以有住宿酒店的集中的一个区域，也就是刚才给大家介绍的豪华酒店的那个样子。没有办法，都是这样子。走吧，进寺庙瞧一瞧。我现在就来到止热寺的顶楼，然后在这里的话就看这个冈仁波齐的后面是不是超级美，超级大的这两山之间的冈仁波齐。冈仁波齐为什么那么神圣呢？因为它是藏传佛教的四大神山之一。再有呢，整个这一个冈仁波齐哈，它也是属于冈底斯山脉的。冈底斯山脉的话，它这一块是属于北部的昆仑山脉和南部的喜马拉雅山脉连贯了的。然后这个的话就坐落在西藏阿里的普兰的高原上面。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冈仁波齐的话，实际上是它的主峰，它的主峰就是6656。千米海拔。其实冈仁波齐呢，它还有一个在宗教上面非常神圣的一个地方，就是比如说它在印度教的话，它是湿婆的居所，然后如果说是在藏传佛教，它是胜了金刚的一个居所，也是代表无量的这个幸福的意思。那如果说是这个耆那教的话，他们认为祖师爷然后也是从这儿发源的，然后还有本教，就雍仲的本教也是从这儿发源的，所以这里的话集合了各种各样的教派在这里。为什么要转山？因为山就在那里。我们现在在5200米的冈仁波齐转山，预祝我们成功吧！挑战，耶、看，这是寺庙茶馆的豪华餐厅，好暖和呀，好幸福啊，好舒服啊！我来。我们今天的话就3桶方便面，然后加上我们自己做的羊肚和羊肉，就这样子喽。